隔壁那个跟你什么关系？我手机没电。 奶奶，叔叔，你们肯定是误会了。我给你看我学生证，你看，国立东湖大学英语大三，刚刚那个也也，我们是一个班的。我我去年高考，呃不，什么？去年我高考拿了六百零七，去年还拿奖学金来着。你看，嗯，年轻。 天前，眼前，嗯，<线>嗯你为什么不进来呢？嗯 关门，重新来过。嗯、啊。吴烟，我回来了。 这是在干什么呀？ 吴岩，我回来了。好。